危险。傻瓜，别太拼了。第3次，因为我知道枷锁接触金乌有多危险，从广场回来就一直关注你。不像某些人不计教训，再三勉强自己。你刚刚很辛苦的样子，出什么事了？为什么把梦告诉我呢？我可什么都还没对你坦白，现在相信我，会不会太早了？直接这么问，等于打探一帮机密。作为第9机关附属，你该明白有些事说不得。但我能给你讲点东周的睡前故事，一个关于传说的传说。那是遥远的东周，并不遥远的以前。天灾肆虐，邪祟横行，一个小镇出了一位能通天地、通妖灵的巫祭。
用禁闭者来解释，大概他的狂恶性质跟灰烬使徒非常相近，容易产生共鸣，看起来就像通灵那样吧。可跟嫣嫣不一样，她通灵得见的只有残酷的现实。金乌如此强大，人类如此渺小，对比悬殊毫无胜算。他无法逃避这个事实，更无法逃避每个信徒向他发出的祈求。这世界到底发生了什么？为什么会变成这样？人要如何走下去？前面到底有没有得救的希望？他无法回答这些问题，因为诚实的答案必将压垮本就痛苦不堪的人民。而巫祭必须给人希望，给出能让人信服的希望。于是他找到了这片大陆流传千年的传说故事，拼凑修改，牵强附会，努力对应到现实中的灾祸，然后编一个光明的结局。他让大家相信天地并非不仁，英雄还会降世，只要多坚持一天一年，多做点眼前能做到的事，只要每个人都相信希望并行动起来，就终会得见曙光。跟你哄骗小孩一样，他也擅长编织虚幻的美好，鼓励人心。但这只是安慰剂罢了。真正的金乌来得迅猛而突然，没有神话中约定的预兆，没有恶幕，没有洪水与妖灵，只有天上无数个太阳炙烤大地，生灵涂炭。所有仪式法阵都不起效果，希望跟谎言一戳即破。神话崩塌了，没有射日者能救我们，任谁都明白这个真相，除了最早见证真相的巫祭本人。是骗人骗太久，把自己骗进去了，还是死鸭子嘴硬，无法面对失败？谁知道呢？直到最后，他还坚持可笑的神话。巫祭之身踏上灼烧的大地，直面金乌和他身后无数太阳。最后，然后事情发生了变化。金乌妖火覆盖的大地上，一处生出了恶木，一处漫起洪波，一处妖灵现世。天上无数个太阳逐渐消失融合，变成了神话所说的9个太阳，加上金乌，整整10个。而好事的人按他留下的神话深入3灾，竟真取回了3件宝物，打造一把弓，一支箭，找来一个对他深信不疑的人，那人挽弓射金乌，然后神话成真了。10日凌空结束，金乌被封印了，巫祭编造的故事流传东周大陆，深深根植，成为每个人的信仰，成为了射日神话。好了，结束了。局长喜欢这个故事吗？
好了，别较真，故事而已。你怎么也被骗到了？这只是传说的传说。东周不是蛮荒迷信之地，短短7年，一个人的事迹不可能扭转整片大陆的认知方式。事实上，陨星坠落后，最早受天灾影响觉醒通灵能力的人成功上位，垄断灾厄的解释权，把神话当成维护统治的工具，直到很久以后才被后世巫者推翻。看，真实的历史无趣又残忍，神话就是浪漫的安慰剂。我相信啊，7年前我在鱼泉参与了战斗，亲眼见证金屋被封印，这是真实，我将永远铭记在心。而那些被神话掩埋的真相，那些还无法被解释的缺口，学者自当上下求索。好了，再问就真的是城邦机密了，使节团会盯着我的。时间不早了，明天还要干大事，快睡吧。我们都会知道答案的，不用着急。7年前没能看透的事，这次有你在，我会看明白的。睡吧，我陪着你，做个好梦。明天就能知道答案了。谢谢，接下来交给你们了，不会有问题的。